当你看见一只小鸟安详地躺在一颗枯萎的向日葵上面时，千万不要慌，可以先用手指轻轻地触碰它的鸟嘴，届时小鸟就会被你吵醒了。受惊的小鸟看见人类之后，它就会立马飞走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小鸟也会像人类一样躺着睡觉吗？并不会哈，大多数的鸟类都是站着睡觉的。而视频里面躺着睡觉的小鸟叫做金翅雀，很多人工养殖的金翅雀非常的温顺，而且很听话，因此它们是故意被放在树杈上面的。所以金翅雀看起来就像是躺着睡觉了一样，而野外的金翅雀则会以向日葵的种子为食，再加上向日葵田的周围环境比较隐蔽和安逸，这就让金翅雀感到安全感十足。因此这些小家伙干脆就直接躺在上面呼呼大睡了，要是没有人去触碰它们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已经死翘翘了吧。